我还是藏起来吧。夏远晴，颜洛，我亲手做了蛋糕来看你。蛋糕，谢谢。不过外面太热了，我能进来说吗？嗯。 我不吃甜食，蛋糕请你拿回去吧。我我不知道你不吃甜食。还有，以后别再做这种东西了。颜洛，我只是担心你分手了心情不好，所以来看看你。外面太热了，能给我拿杯水吗？ 这干什么？啊啊！言洛，我只是随便看看。很抱歉，那里不方便。如果你没有其他的事情，请你离开。 哎，蛋糕放久了就不好吃了，男神慢慢享用。那我把它扔掉。从粉红心跳吻到情敌抓现行，这剧情挺跌宕哈。 快乐我许好了。那吹蜡烛。嗯，三二一。郑涵，我刚才许的愿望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实现啊？当然，只要我能做到。你许的是什么愿、啊？我我刚才的愿望是，你。 可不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我发誓，我一定会好好守护你、照顾你的。我，这个你还记得吗？这是，这是我姐姐给我的，她说是你把她认成我的时候送我的礼物，所以我的答案在盒子下面。 春风不敌你。振寒，你答应我了。九月，生日快乐！可不可以,以后你的每一个生日，我都想跟你一起过。说喜欢你那我们吃吧。嗯。嗯 情冤家也满心欢喜，我们笑着闹着，不知不觉发现爱上了彼此。啊！你要送礼物？小洛洛，你居然灵窍顿开了！小绵说，颜九月向叶芷涵表白了，还提到了定情礼物。哦，我还以为你被情敌刺激了呢。少废话，到底怎么做？哎，别急嘛，我现在真有事儿。 秘籍稍后保证奉上，先生，如果您这边没有特别喜欢的，您也可以亲自动手设计制作。亲手？是的，我们会指导您完成。 怎么就是发动不了呢？